你不要再吃梨子了，乱弹琴。吃梨子？是啊，你咳嗽就抱着梨子啃，这怎么能行呢？太寒了。你是说梨子可以止咳了？你听我说完。梨子如肺胃经，确实有一定的清热止咳的作用，那也是阴虚热盛导致的咳嗽。像嗓子疼、发干，咳嗽的时候痰少，但是它黏，咳狠了，还带一点血丝，热很重，那当然就要清热了。那这一类人吃梨子，那当然是比较合适了，因为它对症，你跟他们的情况不一样。你是气虚咳嗽，这个时候你吃这个寒性的梨子，那只会加重，适得其反。要从养阴润肺入手，